嗽。越咳就是昨天一两句，然后晚上就不行了，然后刚睡的时候咳了1个半小时，然后从4点钟起来又开始咳个没停，边睡边咳的那种，隔个5分钟咳一次，隔个5分钟咳一次。我看诊的时候观察他的舌苔，中各部的舌苔比较厚腻偏燥，说明有积食化火的情况，然后两边芒刺比较多，说明肝火行经，所以会引起那种肺湿宣降的咳嗽，舌尖偏红，心肺火热，肝火偏旺。但是它整个舌质又比较偏淡，所以它属于脾胃虚寒，整体是个寒火夹杂的情况。支气管炎。对，支气管炎。他是不是吹到风啊？吹到空调？他们那个空调确实是吹，他这种是那个就反反复复，每次都是这样子。我觉得这种情况就去年加今年已经有4、5次了，1个月1次，去年也是这样。这种咳嗽治疗起来，先以止咳为主，就以清肺火、平肝火为主。主要的话送一些清热化痰止咳的药，然后平肝火的药，稍微里面放一点固脾胃的就可以了。等咳嗽好了之后，就赶紧调理脾胃，把那种淡淡白白的舌苔恢复到有颜色。先吃2票的话，先2票，先放下，多锻炼身体，少些牛奶。